中国人之与鱼向来情有独钟，探寻一鱼多吃背后的浓厚鱼文化。气质美女李烨温柔来袭，大秀厨艺，更特别邀请知名主厨亲自传授烹饪秘籍，一切精彩尽在本期粤美食。热情开朗、摇身一变的时尚传递者，睿智乐观、华丽转身味蕾的魔法师，千般情感皆有温度，万众食材亦有性格。私房料理，我是李烨，今天看我百变厨艺。嗨，大家好，我是李烨。其实啊，我是一个地地道道的北京人。那今天呢，我给大家带来的菜却是来自云南腾冲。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这道菜赶马肉，就是腾冲一道特色菜。古时候呢，其实这个就是我们当年茶马古道的必经之地。这个马帮里面的大锅头，因为每天工作非常的辛苦，要赶路，要运货，所以说到了一个地方，他们就会需要我要好好的吃上一顿。那但是呢，吃什么最香？肯定是吃肉最香啊。可是因为时间紧，要赶路的原因，他们就发明了一种方法，那就是赶马肉的做法，就是把大块的五花肉，然后呢用这个最快最简单的方法把它烹制出来。那当然我们都知道，吃饭的时候要荤素搭配，所以说为了搭配赶马肉的这道肉菜呢，我也带来了一道云南的特色凉菜，叫做清明黄瓜。接下来呢，我就要为大家来做我们这道赶马肉的第一步，就是切五花肉。赶马肉呢，会不会一说出名字你以为是马肉？其实跟马肉一点关系都没有。其实赶马肉对于厨艺不太好的人来说也非常简单，因为不需要很复杂的刀工。比如说像我一样，把这个五花肉切成大块，看大概这么大一块，就有点像我们做红烧肉的那个块，大概2乘2厘米左右。所以在刀工上来说毫无难度。好，那现在五花肉切好，分量这么多就差不多了。我们把它放入一个备用的容器里，准备腌制。小米椒的头去掉，为了让这个五花肉腌制的过程中更加的入味。姜我们可以用刀轻轻把它拍一下，大概半颗就可以了。然后呢，放入剁椒。大概1勺，然后同时呢还可以再放一点点的鸡粉，少许的盐，盐一定要少放哦。然后再放入一点我们平时用的生抽，2勺就足够了。所以我们可以用一次性手套均匀搅拌。好。现在呢，五花肉正在腌制，大概有几分钟的时间就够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再准备一些其他的配料。青红椒，我们把它切成滚刀块。同时呢，我们要把这个小葱切断备用。好了，现在呢，其实我们所有的配料就已经准备完毕啦，我们就准备下油。如果在家里面，我们尽量开始的时候就把这个火调到大火，然后油可以多加一点，因为这道菜前期我们要煸肉的时候是非常费油的。但是呢，不用担心，因为我们后期会把五花肉里面的油脂全部通过高温的油煸出来。好，首先呢，我们需要放下草果，然后大概2、3颗八角，以及我们的干辣椒，同时可以再加几瓣蒜。这个蒜呢，其实是可以加整蒜进去的。我们要等我们这个锅里面所有的这些香料都煸炒出香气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放肉，要一直不停的翻炒，避免粘锅。哇，看起来好过瘾。这道菜做好了之后，基本上我每一次拍照发朋友圈，都会有无数的人问说这个看起来好好吃啊，在哪里可以吃到？所以说大家记得以后如果有机会去到云南腾冲的话，一定要点这一道赶马肉。我们就这样一直不停的翻炒，
把这个五花肉里面的水分全部给煸干。我们其实有一个很简单的方法，就是慢慢一会儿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这个油底儿啊，从有水一直到最后油会汪出来越来越多，就说明煸炒的差不多了。好，现在肉呢已经逐渐的变了金黄色，所以我们就可以准备加料酒啦。马上焖，大概焖上3分钟的时间就可以了。其实焖制的过程当中，就是我们可以逐渐感受到，从料酒一下锅，那个酒气扑鼻，到慢慢锅边的香气已经不太闻得到有酒香了。这个时候就说明时间已经差不多了。好，现在我们要打开锅盖喽，会有一股超级香的味道扑面而来。哇哦！那接下来呢，我们要再翻炒一会儿。看到没有？大块的五花肉，由于它的这个水分已经被煸出来了，所以看起来体积有一点缩水，而颜色呢也变成了非常诱人的亮晶晶的金黄色。最后放入我们刚刚切好的葱、青红椒，翻炒，马上就可以出锅喽。装盘的时候呢，一定要用一把漏勺，然后把炒好的肉和菜捞出来，那个油底儿呢我们就不要了。好啦，当，现在这盆香喷喷的赶马肉新鲜出炉，要不要尝一下？不过别着急，有肉菜嘛就得有素菜，对吧？所以接下来呢，我们为了配着这个赶马肉一起吃，我们教大家一道爽口的凉菜，也是云南特色，叫做柠檬黄瓜。那首先呢，我们要把黄瓜在案板上拍一下，然后也是按滚刀块切就可以了。好，搁到盆里面备用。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把几颗小米椒切碎，好，也放到这个黄瓜里面。同时我们还要切上一点点的蒜末，这个蒜末也不用就是用刀剁得特别细，稍稍的放一点就可以了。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把青柠檬切成薄片。大家都知道，其实柠檬这种水果呢，是对皮肤非常好的，含有大量的维生素。好，我是个人喜欢多放一点点的柠檬。接下来我们就要加一点盐和糖，以及半小勺的生抽拌匀。因为在搅拌的时候呢，其实柠檬汁儿也会慢慢渗出。酱都拌好了，我们现在可以装盘了。大功告成。好啦，其实呢，今天这2道菜哈，我觉得特别的适合真的想饱饱的、香香的吃一顿饭，工作了一天很饿的人，因为大块朵颐的肉啊，吃起来非常的下饭，配上这样一份非常清爽的柠檬黄瓜呢，我觉得荤素搭配，吃起来呢，无论是口感上还是营养上也是比较科学的。所以今天呢，教给大家就是我带来的云南腾冲的2种特色菜，赶马肉和柠檬黄瓜。吃了之后一定要告诉我好不好吃，喜不喜欢啊？鱼作为各种相聚餐桌上的头3甲，历史久远，使得世人对中国人喜爱食鱼的程度为之惊叹。每年都有成千上万的鱼肉被中国的厨师精雕细琢，烹制出各式千姿百态、秀色可餐的鲜美鱼肴。而中国挑剔的食客们，大概吃着吃着便忘记到底吃过多少种鱼和多少条鱼了。我叫杨占胜，北京人，已经从事这个行业有27年了。在2年前呢，我创办了目前的这家和睦私厨。
中国人吃鱼是有地域和时令上的讲究，也就是南方有南方的特定的鱼，北方有北方的。那也就是说，浙江那边挨着海边的时候，它有特定的，比如说有舟山的带鱼，大家都知道，或者黄鱼，这些其实都是餐桌上的珍肴美味。从业30余年，杨厨对于每一种鱼类最为合适的烹制手法都胸有成竹。如今经营着私厨的他，更是把这么多年的经验之谈逐渐沉淀为一道道3生五鼎的食物。砂锅生焗大黄鱼，首先选料大黄鱼一定要够新鲜的，然后大黄鱼呢，一般在我腌制到20分钟左右，很简单，就用盐和花雕酒腌制，主要吃它的本味。砂锅底下要有葱、姜、蒜和干葱，量一定要够大。砂锅烧得够热，把葱、姜、蒜、干葱的香味给居香。腌好的大黄鱼放在这个砂锅里头，盖上盖。这个温度达到一定高度的时候呢，基本上是焖1分半钟，然后温度最高的时候，在盖上浇上啤酒和花雕酒，瞬间30秒，这个鱼就熟了。从这道菜的特点充分显示出中国人对于烹饪上火候的讲究，用花雕酒和啤酒的水蒸气瞬间蒸熟，而且融入了葱、姜、蒜、干葱的香味儿。因为中国人这个对吃几千年，他研究到极致了。拿一个鱼来说，一条鱼它可能有3吃，也可能有5吃。它鱼头有鱼头的吃法，鱼肉有鱼肉的吃法，鱼刺有鱼刺的吃法。那也就是鱼的每一个部位它都不会浪费，鱼漂、鱼籽、鱼干，它都可以吃，而且都能够做到美味。这就是中国人的智慧。下一道菜呢，其实咱们选用了比较具有中国特色的一个手工制作成中国结的样子其实这道菜充分显示中国菜的细腻。首先它包含了刀工，你的刀工要好，鱼肉才不浪费。第二点，要把剔下的鱼肉做成细腻的鱼蓉，鱼蓉做完以后要做成鱼线，鱼线做完以后还要用你的手工盘成中国结。盘好以后，用咱们的鸡清汤轻轻地烫一下这个中国结，清澈透底的金黄色清鸡汤中飘着一个雪白的中国结。首先从汤是功夫菜，调的鸡清汤需要5个小时左右，然后中国结从头到尾全是手工制作，如果没有这些功夫的积淀，很难做出这道菜。鱼往往被热情的中国人赋予吉祥的寓意，于是乎便有了年年有余的象征意义。一条看似简单质朴的中国结，却也凝结了厨师为之倾注的苦心，所下的功夫之深。另外一道菜呢，咱们选择的材料是以深海比较珍贵的鱼是东星斑。那咱们把鱼肉取下来以后呢，和现在的时令的菜苋菜，把它做成鱼馅儿，包成云吞，云吞皮淡淡的发黄，鱼肉雪白，然后苋菜微微的发红，3色映在一起，勾起了客人的食欲。这道菜看似家常，吃的也许是普通的云吞，但其实它的馅儿是用东星斑的肉做的，而且旁边伴有东星斑的肉，鱼汤用东星斑骨做的真的很高贵的一道菜。古往今来，人们在捕鱼、吃鱼中，不仅赋予了它丰富的内涵，并且逐渐形成了多彩的鱼文化，为中国的饮食文化平添了浓墨重彩的一笔。
在中国的宴席里，一整套宴席一定要有一条鱼的整鱼，如果没有整鱼，在传统意义上讲就不能称为一桌整的宴席。在每个地方，它上鱼的仪式和讲究是不一样的。如果鱼头朝着哪位客人，哪位客人就要喝一个鱼头酒；肚子朝着客人，它讲究什么呢？对客人的一种礼仪。知道有一个故事叫鱼腹藏剑，这个故事表示对客人的尊敬。你看我鱼肚子里什么都没有。上桌的时候一般是左头右尾，头呢冲着最尊敬的客人，是中国人在饭桌上的一些礼仪。不知从何时起，中国人几乎已经吃掉了世界上1半以上的鱼。即便如此，鱼的每一个部位还是会被厨师们物尽其用，从此便有了一鱼三吃、一鱼多吃的名头。我叫文峰，现在经营了北京的丽江龙记万鱼庄，现在已经有8年了。斑鱼啊，我们讲云南人、湖北人叫柴鱼，广东人叫生鱼啊，它是全国人其实都喜欢的一个鱼种啊。北方人把它叫黑鱼啊，它是一种我们讲叫底层鱼啊，它是一种肉食鱼类，是以小鱼小虾为食。每种鱼都有着不同的习性，故此肉质的差异也会显露出来。斑鱼作为凶悍的鱼种，庞大的体型练就了它一身紧实的肉质。就是我们讲的现在讲叫一鱼三吃啊，主要是迎合我们当时下的人们的一个健康的一个生活理念。我们是用鱼头鱼骨熬汤，大概吊是需要7、8个小时啊，所以说我们的汤非常浓。而且在我们店里的话，也有很多，比如说怀孕的孕妇啊，都喜欢上我们这儿盛汤，包括我们有好多老人都喜欢上我们这儿来喝我们的汤。我们讲先喝汤，再涮鱼片。我们的鱼片是现杀的鱼，然后是纯手工片出非常薄的片，像纸一样薄，是不是？我们讲就是它涮在锅里不闪不烂，5到8秒正好啊。包括我们的刺身啊，我们说我们的刺身为什么说好多我们现在好多的年轻人，特别是一些大学生啊，都喜欢在我们这儿来就整条鱼的要啊，就是因为我们这个刺身，第一个是我们的鱼是非常鲜活的，第二就是我们取它最嫩的一部分，而且我们纯手工片出来的，叫现片现吃。所以说我们再蘸上我们的自己这个秘制的这个蘸料啊，所以说它的口感非常好。切鱼片这一部分呢，我们是挑选的鱼的正好的是中间的这一部分啊，剩下的我们就是不能加工鱼片的这一部分带刺的话，我们会有一些别的一些加工方法，就是我们的炸鱼排。然后剩下的鱼皮，因为它富含胶原蛋白，我们也做了2种口味，一种的话我们是椒盐味的，一种呢是酸甜口味的，女士应该特别喜欢吃。
这个鱼鳞的话，因为它也是非常富含这个高蛋白的东西啊，而且是它特别补钙。我们就是把它清理干净以后，加一些生粉，然后进猪油锅里面来炸。所以这道菜的话，对人的身体也非常有好处。鱼水中自由从容，无羁无伴，乃鱼之乐也。人之与鱼，向来情有独钟，一路吃下来，乐而不疲。而中国人与鱼的渊源，也早已化为平常，融于习惯，相生相惜。他喜欢美食，乐于分享美食，他享受美食所带来的欢愉，他总能发现旅行的美好，并且还原旅途中的味道。他就是对美食充满热情的美食作家赵新宇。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赵新宇，非常高兴又在粤美食跟大家见面了。那我们今天一起来分享一道什么样的菜呢？其实呢，这道菜非常的简单，它是台湾在当地特别好吃的一道名菜吧。然后我去吃的时候就觉得，哦，这道菜原来这么好吃。它是拿鸡蛋跟虾丸一起结合的一道菜。这道菜的名字叫做袖珍海明虾，是不是非常好听的一道名字呢？首先呢，我们要先把这个虾啊，给它去一下虾头，虾皮啊也直接给它去掉。我们主要用到的就是它的这个虾仁。那我们最后的这一关节呢，千万不要给它剔掉，我们待会儿留着还有备用。先把它切下来，然后我们把它这个虾的背部给它挑开，把里面脏的虾线给它去掉。然后做虾浆呢，我们要把这个蔬菜啊一起混合到这个虾浆里面。我们这里会用到这个马蹄，我们把马蹄给它切成碎末，然后我们也可以再切一点点的芹菜，同样呢也是把它切成碎末。我们知道芹菜里面含有非常多的蔬菜纤维，它对我们的消化系统都非常有好处的。然后我们在里面可以再适当的稍微加一点点的猪油，为了让它的口感更好呢，同样的给它切成碎末。猪油我们在待会儿在蒸的时候，待它融化了以后呢，会让它进到这个虾浆里面，会让这个虾的口感呢更好。同样给它放到碗里面当中，然后呢，我们现在就开始处理我们这个刚刚剥好的这个虾仁了。我们用力的把虾啊给它拍扁，用刀背给它拍扁，把它拍成虾胶。拍好了以后呢，我们用刀啊稍微的给它，然后差不多碎了以后呢，不用特别的碎，让它还是有一点点的颗粒状。我们给它放到碗里面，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来给它调味了。我们在碗里面稍微加一点点的淀粉，然后加一点盐，加一点白胡椒粉，然后我们给它加一点料酒，然后呢，我们再加一个蛋清在里面，只要蛋清就好。这时候我们就可以顺着一个方向把这个虾肉给它搅拌均匀。好，我们把它这个虾胶啊顺时针的给它打上劲儿。好，我们给它拌的差不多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把这个葱酥啊放到里面，再稍微给它拌一下，因为后面放的时候呢，我怕这个葱酥会在里面变软，所以我把它后放，这样它这个虾浆的口感呢，吃起来里面会有很鲜的味道，然后也有很脆的口感。好啦，接下来我们开始做蛋液，就跟大家在家做鸡蛋糕一样，其实就是鸡蛋糕。我们打一颗蛋在里面，我
我们先把蛋给它打碎。我们知道蒸蛋的时候一定要加水嘛。我们鸡蛋跟水的比例差不多，就是1的鸡蛋，2的水，也就是2比1这样的比例就可以了。我们均匀的把蛋液跟水融合到一起。这时候呢，我们可以在里面稍微加一点点的胡椒粉，然后加一点盐。因为蛋它毕竟也是有一点点腥味的，所以我们可以稍微的放一点点的料酒。这时候我们继续把蛋液给它打匀。我们把这个打好的蛋液啊，通过这个滤网给它过滤一下。好，这样子呢，我们这个蛋液就变得非常的光滑，蒸出来的蛋的口感呢也会非常的好。蛋液啊，直接可以给它倒在盘子里。接下来呢，我们要做它这个虾浆了。虾浆怎么做呢？我们要给它先用勺子给它做成一个球的形状，直接给它放到盘子中间。我们做好的这个虾球啊，刚刚我们不是留了那个虾尾巴吗？我们可以直接插在这个虾球的中间。OK， 我们刚刚这个锅已经烧开了，我们先把虾球放到下面，然后呢，把刚刚做好的这个蛋液放到一起，盖上盖子蒸8分钟就可以了。好了，我们8分钟过去了，现在看里面什么情况呢？哇，这个鸡蛋现在真的是非常的嫩滑哦。我们现在给它拿出来。好，我们现在再看一下下面的虾仁蒸的怎么样？虾仁也好，也非常漂亮，色泽金黄。好，再倒一点热水。然后我们把它给取出来，点缀在我们这个芙蓉蛋上。然后把提前准备好的这个芥菜啊，给它穿烫一下。好，烫好的芥菜啊，可以直接的在我们这个蛋上面做个装饰，撒上一些葱酥。好了，我们这道袖珍海明虾就完成了。